太平公主的欲望到底有多强，私生活非常混乱，竟然养了这么多面首，武则天都不如她。与电视剧中塑造的太平公主形象相悖的是，历史上流传的太平公主与李隆基关系并不好，甚至想仿效母亲武则天称帝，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见史玉津，见史君为您讲解历史冷知识，深扒古人之间的爱恨情仇。根据古代的要求，女性得对丈夫三从四德，别说找面首，就是和老公以外的男人说话都可以被处刑。但是太平公主可不管那么多，不仅公开找面首给老公戴绿帽，而且还负责一项非常重要的工作，选拔面首。武则天有一个最宠爱的女儿，因为那是她和李治情深意浓的时候生下的，或许是因为武则天曾亲手杀了自己还在襁褓中的女儿，所以对太平公主的降生怀着一颗救赎的心，想弥补之前的过失。比起她对各个儿子的严厉，太平公主才是唯一享受着母亲宠爱，身为帝国公主所应有的待遇和尊荣的孩子。太平公主非常的幸福，周围的人都不敢违抗她，所以给她养成了飞扬跋扈的性子。但由于自己的父亲母亲都是皇帝，她的性子没有收敛，反而越来越张扬。在她二八芳龄就央求武则天为她挑选夫婿，武则天也是十分疼爱自己的女儿，便为她选了她的表哥。太平是非常喜欢自己的表哥，表哥也十分中意太平，他们两人也算是琴瑟和鸣。太平本来非常的喜欢调戏美少年，但自从嫁给表哥后，她就安安稳稳当一个公主，两人整日写诗作画，好不自在。但好景不长，表哥此人也是心机深重，卷入一则大案，被下入大牢。太平也不害怕，他觉得自己是皇帝的女儿，保一个人也是绰绰有余，哪知这次事情牵扯很大，武则天根本不理太平，就将表哥处置了。然后武则天打算把太平嫁给武承嗣，可是郎官生病了，也因为太平实在太讨厌他了，武则天最后还是选择了武攸暨。在两人结婚不久后，武则天登基了，太平因为成了武家的媳妇，避免了武家子弟对李氏子弟的诸多攻击。第二次结婚的太平没有像以前那样老实，开始找男人。对此武攸暨什么也没说，因为武攸暨的上道，公主对丈夫也很宽容。婚后太平再也没有以前面对自己表哥的温柔惬意了，他开始自己养面首，心腹满没有多大权势，虽然知道此事，但并无一点威胁作用。太平越来越有恃无恐，他甚至有时一晚上召见数人。当时武则天也是非常需要面首的，武则天晚年时期非常寂寞，但是精力旺盛，虽然年过古稀，但是仍旧渴望有人陪伴，所以太平公主就投其所好给她敬献面首，比如武则天著名的面首薛怀义、二张兄弟都是太平公主的面首后来送给武则天的，他们都深得武则天的喜爱。尤其是二张兄弟甚至因为专权跋扈引发了神龙政变，可以说是武则天的掘墓人。那么他们是如何选拔出来的呢？首先，太平公主每年都会选拔15岁的少年上千人到府中成为童男，这些童男都是太平公主在各地搜罗的长相俊美的男子，他们都会到太平公主府邸里面学习礼仪和技术，将来服务太平公主。这些人都要经历二次选拔，其次他们都要先侍奉太平公主的宫女们，也就是太平公主的近侍，侍奉的好的才能晋级，如果侍奉的不好或者做错了事，轻则是被打，重则直接送进宫当太监。如果能够侍奉的好晋级以后，他们可以侍奉高级的，比如魏国夫人这样的武则天的亲戚，但是还不能侍奉太平公主。在之后，太平公主会每年在这些人里面进行一次大选，被太平公主看中而且好用的面首就成了太平公主的近侍。但是太平公主的面首可是有三六九等的，分为首席、次席和次同，你还得一点点晋升。如果你已经是首席，那么只要太平公主玩腻了，你就很有可能被进贡给武则天，作为武则天的新面首，可以说就此就飞黄腾达了。但是想做到这样可是非常不容易的，太平公主早年受过伤害，所以非常善变，一般人是驾驭不了她的，而且她非常的渴望自己的地位得到提升，一旦你不和她的一八成就要变成太监，那可是非常悲惨的，所有变成太监的面首一律都是太监里面最为低等的。太平公主的男宠不计其数，但有名的男宠有三个，第一个是胡僧会范，家里有很多钱财，有传言他长得像太平母亲的男宠，很帅，他傍上太平后做了很多坏事，太平仍然把他推荐给皇上，不仅让他当寺院主持，还封了三品官。第二个是宰相崔实，崔姓是低等的豪门贵族，弱冠的时候他当上了个小官，他的上司刚好是武则天的男宠。崔实跟他的上司不仅学习政事，也学习房术，他一开始被上官婉包养，凭借他的金主的权势卖官，聚集了许多财富，
他把自己的弟弟也介绍给了上官婉，兄弟四人一起伺候这个女人。崔石借着上官婉跳槽到了太平处，太平让崔石当了宰相，但这位仁兄还是没有安全感，把自己的妻女献给了太子和其他对他有用的大臣。他跟着太平一起谋反，结果被流放了。刚到流放之地不久，圣旨就快马加鞭地赶到了，崔石只能孤零零地上路了，结束了自己作为男宠的一生。第三个四里城高简，这个男宠是太平与二张争斗的牺牲品。二张是女皇帝晚年时候最得宠的男宠兄弟，一开始是太平介绍给自己的母亲，但随着两人权倾朝野，渐渐不把太平放在眼里，太平很是恼怒。有文献记载，高简是太平的爱人，被二张诬告流放了。二张流放高简是对太平的一次警告，让他不要与他俩为敌，但太平不是这么轻易屈服的人。不久后，太平跟随他的兄长发动了政变，杀死了母亲的男宠，算是替他的情人报仇了。如果太平公主的生命就此结束，她留给历史的也许只是一个单薄的公主形象，但历史永远是精彩的，政治的交锋永远是不间断的。在风起云涌的岁月里，太平公主成为了风云人物中的佼佼者，这也让她的一生更加传奇。公元705年，太子李显登上皇位后，此时的韦太后和安乐公主成了她夺得皇位的最大阻碍。同时势力孱弱，且还只是临淄王的李隆基也联合上了太平公主。公元710年，两人联合在一起诛杀了韦太后一系所有党羽，但是共同的敌人一死，两人便开始恶斗。但是太平公主的政治觉悟明显没有李隆基高，李隆基在政变时已经对她露了獠牙，但太平公主仍以为李隆基尚未丰满，不足为惧。710年唐隆政变发生时，太平公主的好友上官婉就已经归顺为太平公主一派，而且上官婉的墓志铭也直接指出上官婉并不是韦太后一脉。他甚至为了阻挠韦太后和安乐公主以辞官和服毒自杀来抗争。上官婉的墓志铭与正史的记载有所出入，但他确实是太平公主的好友，李隆基却没有听上官婉的辩解，也不等太平公主来救人，直接就将上官婉斩杀。这使得太平公主无比记恨李隆基，却没有察觉李隆基是因为畏惧上官婉的实力，才会故作不知地断太平公主一臂。太平公主后知后觉，但想要掰到自己亲手扶植上去的皇太子李隆基已经来不及了，一步错步步错。太平公主过于着急地表露出了自己想要换皇太子的企图，引起了李隆基的警觉，而李隆基则努力表现得更加优秀，使得群臣逐渐倒戈向他。公元712年，太平公主向唐睿宗李旦施压，结果李旦一被逼急，直接把皇位禅让给了李隆基。纵使如此，太平公主还是有可以依战的势力，所以她并不打算放弃，但她却选择最愚蠢且最危险的方式谋反。当然，太平公主不仅没能谋反成功，还被李隆基先发制人。713年，李隆基不听太上皇李旦、宰相等人的劝阻，执意要将太平公主赐死，党羽都被斩杀殆尽，他所有的孩子也都没有放过，但唯独太平公主的次子薛崇简逃过一劫，还被李隆基赐予李姓，避开灾祸。因为薛崇简是太平公主所有的孩子中唯一一个反对母亲支持李隆基的，并且还因此常常遭受太平公主的毒打。李隆基与薛崇简自幼关系相当特别好，还有人说两人有断袖之癖的关系，而且正史中也没说明薛崇简被赦免后他的去处，所以一直有薛崇简被李隆基荣养的猜测。但他的墓志铭出土后揭露的事情却相当心酸，薛崇简变成李崇简后当即被送出了长安，贬到了湖南。由于舟车劳顿，再加上当时的南方还是蛮荒之地，他的妻子不久后便去世了，薛崇简心情抑郁，不久后也病逝了，最后安葬于黄山。